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 Town Talk。之前我做了两期关于 Google Voice 的视频，其中一期是 Google Voice 如何去自己注册，另外一期是 Google Voice 如何去自动的保号，如何去转移号码。这两期视频得到了大家非常多的一个关注，首先感谢大家。关于 Google Voice，大家也提出了一些问题，首先是关于在注册的时候没有比特币，然后没有国外的信用卡这样一种付款方式该怎么办？其实获取 Google Voice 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直接在淘宝上面去购买，十几块钱就可以买一个全新的 Google Voice 的号码。这个方法的话适合绝大部分小伙伴，它的一个优点就是非常的便宜、快速，马上就能拥有。但它的一个缺点的话，就是可能有很多小伙伴去感觉不是很安全，这个是其实是有一定的隐患的。所以如果说害怕这一点的小伙伴，可以去使用我这个方法自己去进行一个注册。另外的话，第二个视频是关于如何去保号。关于保号的话，我给大家介绍了如何去使用 FTTT 这样一个服务去保号。但是的话，这个服务有的小伙伴他始终设置不成功所以说今天的话就出一个终极教程，教大家如何去永久获取 Google Voice 的号码。那这种方法的话，优点就是一次操作之后的话就，可以完全保留这个号码，没有后续的任何的自动保号啦、发短信、打电话啦这样一些麻烦的操作。但是它一个致命的缺点就是它比较贵，它需要花费30美元，大概人民币的话在200人民币左右。另外还需要你有一个双币种的信用卡或者双币种的预付费卡。如果说你满足了这两个条件，想知道如何去永久获取 Google Voice 的号码的话，那么就继续观看我的视频吧。我的频道主要是讲和大家生活息息相关的金融知识，帮你比别人更懂一点。如果你喜欢我视频的内容的话，欢迎点赞、订阅，给我一个宝贵的支持。那我们正式开始今天的内容吧。我们现在先打开 Google Voice 的网页，然后点击左边的选项，选择旧版 Google Voice。好，打开了之后选择最左边的选项 Phones，也就电话，然后翻译成中文吧。好，我们去选择更改端口，选择它有两个选项，一个是我想要一个新号码，一个是我想用我的手机号码。如果我们点后面一个的话，它会让你去输入你美国的一个实体电话号码，所以说我们这边直接点我想要一个新的号码。好，这边会提示你会支付10美元来改变你的 Google Voice 号码。这个地方的意思就是说，你花费首先要花费10美元去买一个新的 Google Voice 的号码，然后新号码是可以立刻激活使用的，然后激活使用之后，你可以把你的旧的 Google Voice 的号码20块钱转变为一个永久的。好了，这个地方就输入邮编，邮编的话输入美国城市的一个邮编，我这边直接是347，也就是纽约的一个邮编。好，这边会给你一些电话号码，让你去进行一个选择。我去选择你一个喜欢的号码就可以了。好，我这边选择一个新的号码，选择成功之后的话，它提示你新号码在交易后就可以生效，直接去使用了。好，旧号码是保留3个月的。但是如果说你还长期使用的话，你直接把旧的转为永久就可以了。这也是我们这个视频的一个主要目的。这边的话去输入一下你的信用卡号。我这边用的是国内招商银行发的一个全币种信用卡。一般的话，只要国内发行的双币种信用卡就可以了。如果说你实在没有国内的双币种信用卡，可以去使用全球付或者说是爱汇旅支卡这样一些预付费卡也是可以去使用的。好，大家去注意，在购买之前的话，首先要在这个地方点一下，去选择一下你的一个邮编。首先我们就选择美国邮编的话，大家去选择免税州的一个邮编。哪些州是免税州？大家可以在网上去查询一下。如果说你有转运网站的一个地址是最好的，你直接到转运网站里面。像我这边用的是转运中国，直接到这里面，它有一个俄勒冈州的一个免税地址，你直接把这边的一个邮编去输进去就可以了。大家也可以直接去和我一模一样去输这个79275三这样一个俄勒冈州的一个免税的邮编，这样的话它是直接付10美元就可以了。要不然的话，你有可能会再花费10%或者20%的一个税费的。好，这边已经提示购买成功了，你的 Google 邮箱的话也会去收到一个购买成功的一个邮件。
好的，这边购买成功了之后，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新购买的一个号码。我们现在的话，后台一共有三个号码，第一个号码是你刚购买的 Google Voice 的号码，第二个是你之前注册的一个 Google Voice 的号码，然后最后面还有个电话二，这个是你在注册 Google Voice 号码的时候所填写的一个美国的实体电话号码。好，我们可以选择把你注册好的之前的那个旧的 Google Voice 号码设为永久，支付$20就可以了。好，点击继续。好，这边还选择刚刚那张信用卡，点击付款。好的，提示付款成功，订购成功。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话，你之前购买的那个手机号码已经是没有有效期了啊，没有到期日期了，你可以把它设为主号码，当然你也可以把你刚购买的一个电话号码设为主号码，这两个号码的话现在是都可以去使用的。好，以上的话就是非常简单的一个把 Google Voice 号码转为永久的一个方法。花费的话总共是$30，但$30的话你现在可以有两个 Google Voice 号码绑定同一个Google 账号。在使用了这个方法操作之后，我们就不用每个月再去给 Google Voice 去发短信，或者说给他去打电话来保这个号码，他会这个号码会一直存在，不会说被谷歌回收掉的。如果说你有长期使用 Google Voice 号码的一个需求，比如说你要去办理美国银行账户，这个时候去需要你去填写一个美国的一个手机号码， Google Voice 就是一个比较不错的一个选择。如果说大家有办理美国银行账户的需求的话，可以去联络我咨询。另外的话，你在注册推特或者说 Facebook 这些服务的话，都可以去使用 Google Voice 这个账户来进行。所以如果说你有长期的使用需求的话，强烈建议你去使用这样一个方法获取一个永久的 Google Voice 号码。之前的话我也给大家介绍过 NoRolling 这样一个美国的号码，但这个号码的话其实它的使用范围远远比 Google Voice 要小，因为它很多网站的验证码是不能够顺利的去接收的。 Google Voice 到目前为止我还没有发现不能够接收它的验证码的一个网站。 NoRolling 就是比较适合你真实去出国旅行，这个时候去用它的打电话或者说用它的数据流量是比较划算的一个选择，但是只接收验证码的话Google Voice 的话会更好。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你喜欢我的教程的话，欢迎给我点赞，也欢迎订阅我，给我一个宝贵的支持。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